题《秋江独钓图》，清·王士珍。一蓑一笠一扁舟，一丈丝纶一寸钩，一曲高歌一樽酒，一人独钓一江秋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戴着一顶斗笠，披着一件蓑衣，坐在一只小船上，一丈长的鱼线，一寸长的鱼钩，高声唱一首渔歌，喝一樽酒，一个人在这秋天的江上独自垂钓。